港媒曝郭晶晶与霍启刚离婚，女方净身出户。如今郭晶晶正式回应，网友看后直呼一针见血。2004年霍启刚去了雅典奥运会，但是并不认识郭晶晶。直到回到香港后看到电视，被郭晶晶跳水英姿吸引了。奥运会结束后，郭晶晶随奥运代表团访港赴宴，霍启刚变身小粉丝向郭晶晶求合影，但是第二次合影的时候被郭晶晶发现了，问他为什么合影过一次了还合影第二次。后来霍启刚承认那件事是故意的，就想接近自己的跳水女神。而郭晶晶对霍启刚的印象也不错，斯斯文文，很有礼貌。变身头号粉丝的霍启刚又追随郭晶晶的脚步跑到澳门，两人也开始了互动。霍启刚也成功要到了郭晶晶的电话号码，因为光有合影没用啊。拿到电话后，霍启刚就从迷弟变身为女神的追求者。被霍启刚疯狂追求雨的郭晶晶也答应了霍启刚的追求，两人确定了恋爱关系。霍启刚是上千亿霍家的豪门大公子，爱上了跳水皇后郭晶晶，当时这对婚姻有多少人觉得不靠谱呢？同样作为郭晶晶的爸妈都曾反对过，面对门不当户不对，更是对豪门生活的不确定还怕普通家庭的女儿在霍家遭到歧视，甚至劝过郭晶晶和霍启刚分手。不过霍启刚却用自己的真心诚意打动了岳父岳母，当时和郭晶晶是分隔两地异地恋，但是霍启刚每隔一周就飞过去看女友，更是郭晶晶要训练就陪同她训练，要去哪里比赛他就跟着去哪里，全程用摄像机记录下郭晶晶的每个精彩瞬间，完全就是小助理模样，照顾得很细微周到。2012年郭晶晶霍启刚结束八年的爱情长跑步入婚姻，婚后的两人非常的恩爱，每次看到他们霍启刚都是对郭晶晶一脸的宠溺，就算是参加节目在做自己我介绍的时候，霍启刚都会称为我是郭晶晶老公，霍启刚还自我调侃平时他们都这样叫我的狂撒狗粮，简直就是狂虐单身狗了。郭晶晶嫁入豪门本可以过着豪门阔太的生活，但是她依然还是如平时般的节俭，这很难得。但何止霍启刚宠爱郭晶晶，连公公霍震霆对郭晶晶同样很满意。郭晶晶第一胎生儿子，公公立马奖励上亿的奖金作为奖励。去年郭晶晶第二胎生下女儿，凑成一个好字，霍震霆更是开心。然而近日港媒却爆料郭晶晶和霍启刚离婚了，女方还是净身出户。报道中称因为郭晶晶在霍氏家族的地位太低，被霍氏家族看不起，所以在忍受了很长一段时间后她提出了离婚。还称霍启刚讨厌郭晶晶，霍启刚想要悔婚，还拍到了与女子约会的照片和相关的视频影像资料。而且这段新闻不仅有文字报道，还有相关的视频影像资料。让人也不得不信服，最重要的是某些报道还把霍启刚之前的一些绯闻八卦又重新拿了出来做整理，目的就是想从侧面证明两人的夫妻关系决裂是有前兆的。
消息传出之后，郭晶晶本人第一时间迅速做出回应：我的婚姻生活很幸福，不希望再看到侵犯我和家人声誉的虚假新闻，还表示会严厉斥责散布消息的人。网友看后直呼一针见血，太霸气了。其实霍启刚曾在公开场合表示，家里的事情都是郭晶晶来做决定，钱也在他那儿，话语权在他那儿，是有钱有权的豪门主妇。从中也可见，郭晶晶在夫家的地位可以说是很高的，能管钱的女人肯定都是家里有地位的人。生活中就连钱都全部是郭晶晶管，可见霍启刚对他有多好，这样的夫妻怎么会离婚呢？小编认为郭晶晶霍启刚离婚这是比登天还难的事情，估计要等下辈子了。对于郭晶晶霍启刚的离婚传言，大家是怎么看待的呢？